春节联欢晚会上还有一首经典歌曲《男儿当自强》，虽然在春节联欢晚会上只唱了2句，但是它依然可以勾起你我的回忆。这首歌曲诞生于1991年，作曲是沿用我们老祖先留下来的古典将军令，作词是由黄沾先生作词的。这首歌是电影《黄飞鸿》系列的主题歌，李连杰主演的黄飞鸿，我相信很多人都喜欢看，很多明星都唱过这首歌。这首歌让人百听不厌，每听到这首歌都会让你我热血沸腾。要感谢我们的祖先创造了这么美妙的音乐，要感谢黄沾先生填写了这么精妙的歌词。当今世界，东方大国和西方之间其结构性矛盾日益突出，不管是特朗普上台还是什么人上台，只要东方大国在发展，那么帝国主义亡我之心就不会死。国人对此必须要保持清醒的认知，切不可抱有任何幻想。藩篱周边也有很多矛盾，台海问题、南海问题、中日中印之间等等诸如此类，错综复杂。国内也有些矛盾，比如说失业率的问题、贪污腐败的问题、贫富差距的问题、利益阶层固化的问题等等。面对诸多问题，更需要男儿当自强这种精神来激励我们。你若不自强，你还能靠谁呢？靠山山倒，靠树树摇，靠人人跑，靠自己最好。男儿当自强。当你烦恼的时候，当你泄气的时候，当你不如意的时候，听一听这首歌吧。豪氣傲笑萬重浪，熱血熱勝紅日光，膽似鐵打，骨似精鋼，胸襟百千丈，眼光萬里長，誓奮發自強。